All right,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the 4.0 live stream reaction. We have 10 seconds. I'm so excited. Hopefully we get some Harbinger lore, some Dainsleif, some Dottore, some Chunyun and Shinha, maybe. Here we go. What is this? Chat, a magic show! He just turned that napkin into a pigeon. Oh, this is sick. Don't hurt the pigeon. Watch this be the whole live stream, chat. It's just an hour and a half of this. It's John Hoyoverse, the unusual Hilly Churl. I love that so much. Oh, look at the set, chat. 有许许多多新的想法，新的内容，想要分享给大家。今天就请项目组同学为我们揭晓《原神》4.0版本中的全新世界区域水之国枫丹，让我们跟随版本PV开启新的旅途吧。 Here we go, boys. Here we go. I'm not sure exactly when it began, but a prophecy has been circulating around Fontaine. The people will all be dissolved into the waters, and only the Hydro Archon will remain, weeping on her throne. What? Yo, I'm moving, bro. I, Fossilor, hereby welcome you to the nation of Hydro. And here it acknowledge is! The value and significance oh my gosh. Of your trip. It looks gorgeous. Now, you may rejoice in this. Blimps! In your opinion, music. Do you think it's right to treat a trial like it's an opera? To the people of Fontaine, the line between a trial and a performance can be a little blurred. Welcome, we're getting it so much. Opera Epiclus. I mean, of course we are, but watch carefully now. Blink, and you might miss it. Linnae! Oh, the music. Does he throw cards? Oh, that is so sick. He's like Twisted Fate. Wait, the enemies. Look at the enemies, chat. Right up. And over here is my sister, Lynette, who will be working as my wonderful assistant. Ta-da. Ta-da. I'm so hyped right now. I'm freaking out. Step on up. That's pretty cool. Let the magic begin. Here comes the finale. That's a cool pair, though. Tangled? Is that a crab? A little mushroom village? Is this a church? I want to spend some time at the bottom of the sea. Oh, shoot! Fremenay! I butchered that name! Thank you. And he's using the bell. Low-key, the style, the fashion, immaculate. I said it. Going under. If you look up at the underwater. Sky far enough underwater, even the sun is soft on the ice.
These fossils are all that's left. Seals! Beautiful creatures. Oh my gosh! Atlantis! Before the rest of the world becomes part of this underwater museum too. Dude, farming for the catch is going to be way easier. I'm the only one left who has to farm for the catch. Big juice? Wait, who am I? Oh, what is this? They look... The water is the gradually music, swallowing the our design. Memories. It won't be long before it swallows us. Swallowing our memories? We're trying to find out how the Oratrice operates. We want to know why it has a consciousness. Why can it deliver sentences accurately? TikTok voice. Rain. It's raining. We must know all we can about this nation's secrets in order to deal with that prophesized crisis. Is this part of the show? You gotta be kidding. Was she cut in half? Charges have now been pressed, and as such, a trial. Traveler's going to jail again. Therefore, you would be wise to tell everything these you guys look so and seek thick. The protection of the gods. The enemies, the dear robots. God. It's a whole army of Gardamax. I believe this is this indeed so cool. The finale. Your so-called justice, your beloved drama. Oh my gosh! Turn a blind eye to the suffering and the of people. In your eyes, the value of a human life is nothing compared to those cold laws you hold so dear. Hey, wait a minute, I know that guy. He ain't new. So this is how justice is done in Fontaine. What a joke. You've got your rules. Well, I've got mine too! Good stuff! And Child is in Fontaine. I'm going to move chat up a little bit. 几年来，我们原神制作团队的每一位同学啊，都在不断的钻研与努力，不仅是为了在原有玩法的基础上迭代与优化，还是为了持续平稳。So it doesn't block the subtitles. 全新的玩法与内容。Is that better? 我们也期待啊，在原神的不同阶段啊，都能够带给玩家耳目一新的感觉。相信屏幕前的大家也十分的好奇与期待啊，在新的这个世界区域枫丹，我们会收获哪些以往完全不同的体验呢？ 所以今天呢，我们邀请到大家的朋友，项目组的战斗设计师基哥，为大家分享4.0版本的全新内容。嗯，那旅行者们大家好，也很感谢这一次大伟哥的邀请啊，这次能够跟大伟哥一起在4.0版本的前瞻节目与大家再次见面。Dude, I love how passionate the head guy is. Reminds me of the person who headed up Super Smash Bros. 从3.0版本开始呢，我们就计划在每一个年度的大版本里，都给玩家去呈现一些完全不同于之前版本的内容。It's going to be underwater. 在枫丹的话呢，其中比较重要的一块就是水下区域的探索。Oh shoot！ 之前在3.8版本的这个前瞻节目中啊，我们就已经知道了啊，潜水是枫丹地区的潜水。那相信水上的朋友们也是期待已久。那么话不多说啊，作为今天节目开始的这个重头戏啊，我们就先请基哥带领我们在枫丹的水下体验一番吧。 Are they about to hop in a pool? Oh. 那么当玩家来到枫丹之后呢，经过一个简单的引导，就可以在枫丹的水下自由探索了。那这一次呀，我们为原神中所有的角色都心旷神怡的动作，就是hop in，那大家也可以自由选择自己喜欢的角色在水下游玩。为了保证呢，玩家在水下探索的一个流畅性，我们这一次没有在枫丹的水下做类似氧气条这样的一些设计啊，是因为考虑到呢，像氧气条这种设计在常规的情况下。 主要是被用于限制水下的行动时间，来增加玩家的一个紧迫感。 但是枫丹水下区域它没有这样一个设计目的，所以我们在枫丹其实也在允许玩家下潜自由探索，取消了在这些水域上的消耗体力的限制。也就是说，玩家可以自由的在这部分区域畅游了。不过啊，在水下也是存在冲刺的，冲刺呢会消耗水下特有的体力。 不过水下体力条的长度不需要额外解锁，水下也会存在相当多的复苏水团，靠近这些鱼群呢，可以恢复旅行者的水下体力和生命值。除了自由的潜泳以外啊，我们在水下也提供了一种快速的长途移动的方式。
叫做洋流。在洋流当中呢，玩家会朝着快速移动 Catch the current, 移动期间，玩家也可以在洋流中自由的调整位置和视角，观看沿途的风景。其实是一个观光的一个好办法。Everything's better down where it's wetter. Take it from me. 总觉得这个枫丹的水体啊，它应该有一些更奇异的特性，所以我们也设计了一些比较特殊的水体。Water bodies in air. 悬浮在空中的，那玩家也可以设法从各个角度去进入这些水体，获取一些特殊的宝藏，或者直接把它们当做一种捷径来使用。那既然有特殊的水体呢，自然也会有特殊的水底陆上区域。那枫丹的水下也有大量的被水体包裹着的陆上区域来供大家探索。啊，我们把特意的把这些区域啊设计的相对的比较通畅，比较宽敞。那请大家也不用担心在其中探索会迷路。看来枫丹这个水下世界啊，远比我想象的要更加丰富有趣啊。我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亲自去体验了。我也是。哎，话说回来啊，我们知道这个新内容的这个诞生啊，往往也面临着这个相当大的压力与这个阻力啊。不知道这个原神的研发团队是怎么克服的呢？所以我们今天啊，也想请鸡哥和我们聊聊这个枫丹水下的这个创作历程与创作思路。好的，那这部分内容呢，我可以从战斗设计师的角度跟大家去聊一聊啊。一般来说啊，原神的版本内容规划我们都启动的比较早，像潜水这种年度的规划就可能更早了。不夸张的说，初次提及类似的想法，大概已经是两年前了。哎，那真的是从很早很早就开始筹备了啊。没错。哎，那么我想问问看鸡哥，最早咱们想要做提瓦特的水下是出于什么样的这个目的呢？最初的这个想法其实挺简单的，就是觉得开放世界嘛，它没有水下探索，就总感觉少了点什么。I'm just wondering if they're going to add it for other regions. 当然了，我们理性的来看这个问题啊，为了做而做其实是比较盲目的一个决定。所以呢，从那以后的一年，其实我们做了很多事情去权衡和规划，怎样去做到水下的内容品质能够符合标准，还能做得有趣，还有记忆点，而不是单纯的作为一个路上体验的这么一个水下版本。所以最后呢，取得了一个对玩家和对团队其实都能接受的一个方案，就是在未来的枫丹的年度版本里面，我们把水下作为一个枫丹的核心内容之一，以最大的设计精力和人力进行投入，来创作一个全新的比较有可玩性的这样的一个水下世界。哎，我其实有点这个好奇啊，这个枫丹的水下和陆地的这个占比啊，大概是个什么样的这个比例呢？哦 ，the ratio of underwater to above。我们认为水下在枫丹区域占的比例，至少在大世界探索这个维度上，要和陆地五五开，那才足够。实际上呢，可能随着版本的开放节奏，这个比例会有些出入，但大抵是达到了这样一个预期。50-50 ratio。玩家，问问看鸡哥，我们水下这个玩法，它具体是怎么做出来的？在这个制作的过程中，我猜应该遇到了不少棘手的难题吧？啊，那这个问题啊，那大伟哥是问到点子上了。As long as underwater is fun。节目时间有限啊，我们就 underwater 比较重要的问题。And I'm sure they did it great. I have high hopes for it. 我们从自己。But if it's a little tedious, then it's gonna get a little nasty. It's gonna get a little rough. 都吸取了很多的经验。I have high hopes though. 第一个问题呢， I bet they did it well. They know they're smart. 水下呀，作为原神地图的一部分，我们也希望吸引尽可能多的玩家去探索。所以必须考虑到大众玩家的一个舒适度问题，有些产品或者包括我们自己做设计的时候，都会为了呈现特定的体验，刻意突出一个地区负面压抑的部分，那这种设计确实能表达出有特点的内容，但这是以牺牲玩家体验为代价的。在枫丹水下的设计预期中呢，我们不太希望出现这样的情况。That's interesting. 所以枫丹绝大部分的水下内容的呈现效果都非常通透，玩家可以时刻观察到海面上透射的光线。水底的光源也十分充足，大部分的水底植被、采集物，乃至有一些被称为远海异种的生物，它们都会以相对明亮的色彩进行呈现。那这样的设计呢，不代表说我们牺牲了水下设计的品质来换取受众啊，相反，它其实是让一些好玩、好看的设计更容易呈现了。I guess it makes sense because underwater stuff can actually get hella scary, hella fast. 是视角的设计，原神的陆地体验是锁定俯仰角的。就是说不管如何运动，玩家的视角始终是相对平稳的，那角色更不会前倾和后仰。但水底不一样，那比起路上呀，我们解放了俯仰角这个旋转轴，那玩家可能光是为了找回正方向他就要花很大的力气、那更常见的就是晕3D 这种现象了。为此我们做了很多细节的调整，
比如说我们调整了相机的视距和广角参数来加大了水下视角移动时的缓动的效果，不过这不会影响玩家在水下瞄准时的效果，主要目的是尽量保证玩家的视野稳定，避免眩晕。That's the only scary thing about this, you know what I mean, chat? 与此同时我们也设置了一些回正按键，通过水底的气泡等动态表现时刻提醒玩家垂直正方向的角度。那在关卡设计上，我们也尽量减少玩家在同一个地点通过上升下潜来交互多个对象的环节。第三个问题是关卡内容的规划，即便缓解了俯仰角带来的操作问题，我们还面临更大的挑战，那就是水中的内容设计啊，比起陆上要复杂许多。那大伟哥，你想呀，在陆地上大片的蓝天白云，你并不会觉得违和，但是在水下，只要有大面积的留白啊，就很容易让人觉得很空洞或者产生恐惧。所以一个理论上可以任意上浮和下潜的区域，如果在连续十米的纵深上都没有内容设计，玩家就会觉得我们偷懒了。对，总而言之，为了最大限度地使水下的内容密度看起来不那么空，同时还要控制内容量，确实比在陆地上要难很多。最后一个比较重要的问题其实是战斗体验啊，这就是我的老本行了。起初我们也考虑过把陆地上的体验呀在水中做还原，但实际上不管我们怎么设计，常规的战斗体验在水下都会很糟糕，因为水下是一个弱重力强阻力的一个状态，如果要维持体验的真实感，所有的战斗动作都会变得很笨重很迟缓。由于我们还加入了很多纵深向的设计和俯仰角的设计，那判断和敌人的距离还有相对位置，这些也会变得非常艰难。而且呀，在一个水元素绝对充沛的领域，想要展开元素转移策略，只会得到一个非常不平衡、没有乐趣的结果。所以比起传统的战斗形式，我们设计了一套独立、简约但互动性良好的水下战斗规则。玩家可以从水中特定的远海一种生物身上获得与之对应的能力来对抗敌人和进行解谜，比如有一种远海一种叫做重甲蟹，根据它的生态特征，我们设计了一种近似于重甲蟹的能力。玩家可以通过长按来发动格挡效果，除了获得护盾之外呢，还能反弹敌方的弹道型攻击。哎，介绍完水下区的玩法，我还想问问基哥，其实在枫丹的序曲 PV 发布的时候，我们就观察到有细心的玩家在讨论出场的枫丹角色神之眼好像和其他地区有不同的款式设计啊，这个也被大家发现了，其实是枫丹本土角色的一种特殊性质，我们称它为史基力，分为荒性和盲性两种对立的特性。 What is this? 和盲性的史基力相遇的时候会触发湮灭产生能量，那枫丹人其实就是利用了这个特性为城市里的各种设备功能，当然也包括大家在街上看到的那些机器人。拥有神之眼的枫丹角色们呢，也会根据自身带有的史基力特性，在战斗当中触发对应性质的追击效果。Dude, Linnae's pretty cool. 作为枫丹角色和枫丹区域特有的一部分内容，我们并不打算把史基力的体系设计成像新的单质元素那般复杂，因此大家在游玩中更多体验到的其实是它对特定对象的交互能力，而不是一种非用不可的强度工具或者独占优势。比如攻坚特化型机关，它就拥有象征防爆的迟钝特殊模式，或者象征镇压的警棍特殊模式。玩家可以通过利用部分充当角色的史基力追击效果来干扰他们的功能系统，逼迫他们退出这些模式，采取其他的形式对抗玩家。那讲了这么多家长里短的，就感觉有点太激动，浪费大家时间不会。总之啊，就是希望大家能够亲自去 4.0 枫丹版本体验一下枫丹地区的全新玩法。那更多的内容呢，我就不在这里剧透了。坚持Gundam玩。今天和这个鸡哥聊完啊，甚至觉得感觉有点热血啊。Me too。最直观的感受是啊，我们原神项目组的同学们啊，是和玩家朋友和原神本身一同成长起来的，更像是并肩作战的战友啊。是的，那其实就跟在 2.0 的前段直播中跟大家聊过的那样，我们团队的成员大多数也都是原神的深度玩家，同样也是希望看到游戏中出现更多有趣的内容。那原神运营的时间越长，受到的关注越多，那大家面临的挑战可能也会越艰难。Hold up，我们还是会尽我们所能的投入创作，持续产出大家喜欢的内容。那毕竟这样才对得起大家这些年的陪伴嘛。鸡哥说的好啊，那接下来呢，就请大家休息片刻。Okay, 那一段短片之后啊，还会有项目组的其他 short video 为大家带来更多有关枫丹设计、give me time to breathe, man. 相关的信息。千万不要走开哦，不要走开哦。Do the music in the teaser and the mechs dancing together? Oh, I thought I was covering the redemption code. What is this? More stuff to react to?
He was sad, but then he fell in love with Genshin Impact. There's your code, gamers. Is this a download? A download teaser? Oh. Chad, that's what happens when you start downloading Genshin Impact. You start... Oh, wait. This is the three places. Tokyo, New York? Wait, no. Was this the thing that was hidden in that cryptic message on Twitter? Hold up. This is great. I don't have to fill this section up with my own ideas. I can just react. What is happening? Get on that bus. It's the Genshin bus. It takes you to Genshin Impact. You telling me if I get on that bus, I can meet a mirror maiden IRL? Yo, I'd be doing the same thing. Not gonna lie. I'd be getting on that bus. This is like Narnia. Don't look at me like that, man. Don't look at me like that. You're making me nervous. Can we do that this whole time? Why do we just do that now? No, I'm joking. What is happening? Is this a promo for Genshin-themed buses? I officially have 30 wishes saved up for Linnea. I have 3. What are my odds? Genshin, did you just showcase that your game takes a full day to download? Oh, that's cute. It was their networks, chat. It wasn't Genshin's fault. It was verifying their phones are dead. Let me get my napkin. 旅行者们好啊，很高兴又在前瞻节目和大家见面了。现在我们都知道，枫丹是水之国，水上和水下的风光都非常美丽。Where's the wine? Where's the cigarette? 难道这次要坐船？Where's French venti? 对于在之前探索过须弥地区的旅行者来说呢，只要跟随我们主线的方向，就能轻松的抵达海陆港，乘坐全提瓦特独一无二的交通工具——巡鬼船，前往枫丹国最重要的城市枫丹亭了。Oh my gosh, it's the view is gorgeous. 我们理解就是刚进入提瓦特不久的旅行者啊，可能需要跋涉很远才能到达枫丹，因此呢，在4.0版本更新之后，对于所有完成魔神任务序章第三幕巨龙与自由之歌的旅行者啊，地图上须弥弗罗右这个靠近枫丹的传送点就会自动解锁，大家就可以借助快速来到枫丹边境了。这巡鬼船啊，看起来就不是很厉害。那枫丹的技术力啊，果然不一般，而且还有好几条线路啊，通往不同的地方。是的。 枫丹水道呢，一共有3条线路，连接海陆港和总站的克莱门汀线，通往伊犁耶岛的纳维亚线，以及原本通往枫丹动能工程科学研究院方向的卡雷斯线。那么在巡轨船上呢，大家能够
I'm going to try using that one time and then instantly teleporting with teleport waypoint. No, I'll use it more for the lore. 突然就了一种放慢节奏啊，舒舒服服享受旅游的感觉啊。哎，我刚才注意到我们的导游朋友好像长得跟人类不太一样啊。对，这种可爱的生灵呢叫做美露星，他们原本生活在与世隔绝的村落当中。Look at their little prints. 尽管外表看起来都是小个子，These look like the creatures. 连手脚都短短的。Chat, you know. 但是呢，他们拥有着一种与生俱来的特殊视觉，Look at them. Look at their little hair. 能看见人类难以观察到的东西，所以更加容易找到坏人的线索。It's like upgraded Aranara. 竹影亭的雇员现在大多都是美露星。竹影亭，我还是第一次听到这个名字。对，这是一个直接隶属于最高审判官的特别刑侦机构。那么枫丹的组织架构如果要在这里展开的话，还挺复杂的。It'll be cool if Hazel went to Fontaine. 可能具体的细节呢，就留待各位旅行者进行探索吧。Yeah, don't spoil it. Thank you. 说到最高审判官啊，在枫丹这个以正义与审判为主题的国度。Immaculate man, a beautiful man, elegant, powerful. Oh, Chad, look at that view. 也提到过他，还提到枫丹的运转建立在一套关于正义的审判体系之上。对这种说法，我还是挺纳闷的。Judicial system. 我们枫丹的特殊能源体系开始讲起了。刚才鸡哥啊，也为我们提到了史基利这个概念。枫丹整个地区啊，都给人一种比较发达先进的印象。使用的能源应该都很不一般吧？枫丹科学院的创立者阿兰吉约丹在400多年前发明了一套叫做可控蛮荒湮灭能量的能量模块。那至今呢，枫丹大多数的发条机关都依靠这一体系运作。旅行者们呢，在野外遭遇的心态的机关敌人，也都是由这种能量所驱动的。Those are similar. 枫丹人生活和娱乐比较密集的区域。Chat, look at the city. 比如说枫丹亭。It's gorgeous. 还有伊利耶岛。则主要是依靠一种叫做绿常混能这种能源来满足大家日常生活所需，包括照明呀，然后驱动各种交通工具，支撑城市方方面面的运作等等。而要问绿常混能是如何产生的呢？它是通过审判的过程，借由一个叫做御史裁定书机的机器收集人们对于正义的信仰，最终转化成能量的。由机器收集信仰，听着还挺有意思的。所以枫丹人才那么热衷审判吗？这是主要的原因，另一方面呢，枫丹的审判可能并不像大伟哥此前设想的那么严肃，这由审判庭名为欧比克莱歌剧院就可以窥见第二了。审判是枫丹最重要的公众活动，但这个行为呢，同时也被普遍化和娱乐化了。就像莎士比亚口中说过 ，As Shakespeare once said， 众生皆灵忧。All the world's a stage and the men and women are just players. Interesting. This is sick. This is so cool. 我们这位水神热爱并期待着舞台上一切的惊喜和反转。It's like Wicked, Jack. 看来水神是一位性格非常张扬跳脱的角色。Whoa. 但作为一国之神，Hamilton. 听着稍微有点不正经啊。这样真的没问题啊？对，没问题吧 ？Your guys' tea's gonna get cold. 哈哈哈。看来小龙浩同学啊，对于涉及到主线剧情的部分口风很紧啊。那有什么能给我们简单透露一点的吗？I love this guy so much。那就让我们从林尼和林尼特这对兄妹开始讲起吧。他们也将是旅行者在枫丹地区首先遇到的角色。哦，足迹 PV 里面的老朋友了。但当时啊，大家还不知道这对兄妹的身份。魔术师啊，感觉很神秘啊，也不知道去哪里才能看到他们的演出呢。在枫丹的魔神任务第一幕《白鹿与黑巢》的叙事中，林尼与林尼特将首次登上欧比克莱歌剧院的舞台，在旅行者面前掀开盛大演出的帷幕，敬请各位玩家朋友期待了。至于平时吗？我推荐的地点就是枫丹的德伯大饭店，那里的老板经常会邀请艺术家到餐厅里面进行演出，运气好的话就能欣赏到两位精彩绝伦的魔术秀了，这也是眼下最受观众期待的节目。Are you saying we're not going to stay in a jail cell? 我想除了魔术表演本身精妙的设计和意外性之外呢，更多仰赖的还是大魔术师林尼他的个人魅力吧。身为魔术表演者的林尼就像观众一样追求着新鲜感，在声名鹊起之后呢，他也从未安于现状。He's pretty cool. 而是不断精进自己的技术，创造更为新颖、更加夺人眼球的魔术。I love that he throws cards at people. That is so sick.演出氛围往往会在情绪层层铺垫之后选取恰当的时机，最终呢就引爆惊喜的礼花。旅行者们呢也可以在 4.0 版本中通过体验林尼的传说任务被遗忘的怪盗，了解更多关于他的故事。他笑起来的样子啊，真是充满了自信的魅力啊，好像从来不会害怕失误或者危险。
His weapon class is paper cuts. 林尼呢是一位运用火元素的弓箭角色，在战斗中，他往往会发射影巨魔术箭，命中敌人，召唤一顶能够冲击周围敌人的怪兽。Oh, dude, those animations are so cool. 并选取时机将它引爆，造成伤害。而元素爆发大魔术灵气巡游，则能让他化身为快速移动的怪兽。This is just like Carrara. 降下华丽焰火。引爆灿烂的礼花 ，turn into a cat again。天赋叫做琐碎观察术，还能帮助大家在小地图上标记出附近 enough is enough 区域特产的位置。这个技能说明啊，我都不敢再念一遍。是的，怪笑猫猫帽和怪笑帽帽猫是两种不同的魔术道具。哎，那作为林尼的妹妹林尼特，是不是同样身怀绝技？嗯，没错，身为魔术助手，同时也是舞台上最接近魔术师的人。林尼特同样有着高超的魔术造诣， so、much. 兄妹两人往往一起一位吸引观众的注意，另一位呢在背后完成手法，彼此轮转，like、依靠天衣无缝的配合，呈现出精彩的演出。但从性格上来说， oh, 林尼特要低调、so、前进得多，他习惯将自己藏在林尼身后，避开人们的关注，看起来呢总是在发呆，最多就是全神贯注的待在角落里品茶。但实际上，林尼特拥有非常敏锐的观察力，早就在暗中记下了种种细节，并捕捉到了很多关键的信息。一个在明，一个在暗，这种台上台下的默契真的让人很羡慕。在战斗中呢 ，Did we get a free five star in Sumeru chat? Did we get Tenari? 并向标记到的敌人击出迷影突刺，而林尼特的元素爆发能够变出巨大的惊奇猫猫盒。嘲讽并对周围的敌人造成风元素伤害，这个惊奇猫猫盒还能和其他元素产生互动，不愧是魔术助手啊，把这点都考虑到了啊。虽然低调但也很专业。说到专业啊，我记得他们还有一位名叫菲米尼的弟弟是吧，好像是个厉害的潜水员。 Just a whole family、没错，跟哥哥姐姐不同的是，菲米尼他并不喜欢抛头露面的场合，他能有意识地拉开了自己和灯光还有人群的距离，喜欢在独属于他的海底畅游，和水下生物作伴，也喜欢阅读童话故事，或者呢在夜深人静的时候全身心地沉浸在拆解和维修小型机械之中。当然这里面有一部分是被林尼特不小心弄坏的。哎，听着是一个心地纯真的男孩，但是有点内向。这一部分呢也与他的成长经历比较息息相关。好在生活当中呢，林尼与林尼特对他很是照顾，他还有一只陪伴在身边的花条企鹅，名字叫佩伊。在战斗中，菲米尼能够通过元素战技伏兵增压进入佩伊克技状态，并根据压力阶级进行不同的攻击。而当菲米尼使用元素爆发之后，元素战技还将得到更进一步的强化。Yo, focus up, Cryo Claymore. He's one of us brothers. 探索水下世界是不是就算专业对口呢？啊，没错。当菲米尼在队伍中的时候呢，队伍里自己的角色水中耐力消耗将降低35%，的确能够作为选择呀更高效的去进行水下冒险。This is no time for distractions. Seriously, you have a great position standing right here. Dude, their idols are so cool. Part, do you? Here's their showcase.Digging the sun. Now disappear. Let's get this show on the road. Not the cat of hell. Giga cat of hell. Some strange things again. It's really worrying. They look pretty stinking cool.Okay, what about Frimine or Frimine? However you say his name. Here comes the finale. It's easy to fix a machine when you know how it's built and how it works. But people, they're much more difficult. This guy's giving off some main character energy, not gonna lie. Pair! Dude, his penguin's charging up. Commencing cleanup!那聊完新角色啊，是不是可以揭晓新版本活动起源的具体安排了？我已经迫不及待了，想要和这些新朋友一起在枫丹冒险了。啊，好的，在4.0版本第一阶段 ，Here we go， 和叶兰都将迎来概率 up。Linnae and Yelan，and Lynette's the four star. Sorry, my camera's blocking. 而下半期呢，则将迎来钟离和达达利亚的复刻。啊，同时菲米尼的Father Jean-Luc。
还没来得及吧 Child Oh shoot 抓紧机会了此外呢全新的 Infermine is a 4-star okay 大魔术也将会在武器活动期 It's 1.1 all over again The banners boys 我已经留意到了几张新面孔比如那位有着一头黄色长发的纳维亚小姐没记错的话有一条水道线路就是以她的名字命名的对吗啊，大伟哥很敏锐啊没错纳维亚是刺媒会的现任会长身为大小姐的她性格乐观待人热络 Is this the Amber? Is this the Collie?在4.0版本的魔神任务中 Is she a mom boss? 共同行动追查一起 Mary Poppins is a mom boss? 我们还将认识身手不凡的决斗代理人克洛琳德他不仅是公子达达利亚 I must have her 去切磋过招的对手也和纳维亚 She will be mine She has gun 至于严肃公正的最高审判官纳维莱特大伟哥刚刚就很在意的性格跳脱的水神弗宁娜还有提前和大家见过面到处追求着 Charlotte I love it I actually love Charlotte I hope she's a 5-star 4.0 版本的魔神任务中登场、like、除了上述提到的新角色之外呢我们在序曲 PV 至终幕的欢宴中出场的其他人物呢也将在后续版本中陆续与大家见面哦那我可要坐不住了啊这次也是连续三个版本都有魔神任务吗是的枫丹的主线故事将从 4.0 贯穿到 4.2希望玩家朋友们可以在枫丹度过一段难忘的旅途。Oh, thanks, man. 枫丹啊，已经是我们旅行去往的第五个国家。So it's gonna release in parts. Is that what they're saying? 每次打开地图看的时候啊，我都感到旅途还真是走得挺远的。对啊，对于我们制作团队来说，能走那么远，真的离不开每一位旅行者一路以来的认可、支持和陪伴。And YouTube comments. 来说的话， I see you. 原生的 IP 团队从无到有。I love you. 自2018年以独立团队成立，写下《风之歌》以来，一直秉承着一种不变的信念。我们希望能为玩家献上一个足够壮大，让大家沉浸其中的崭新的幻想世界。Dude, so great that the devs get a limelight to chat. These people put in all the work. 让这个世界中的每一段旅途都充满趣味。我们希望旅行者们能够不断地邂逅新的故事和伙伴，与那些值得信赖的人们并肩展开冒险，去收获更多的快乐和回忆。我们原神 IP 团队从零开始，一步步构建出如今的世界观，今后也会继续在此基础上。不断的去发展，力求进步，力求为大家献上更多优秀和感人的故事。旅行者的足迹勾勒地图的过程，实际上也是我们递交给玩家的一份份答卷。谢谢小罗奥同学啊，真情实意的分享，让我也对枫丹乃至提瓦特大陆上后续发生的故事，I love the dev updates so much. 那么就请大家 They could easily hired like PR people.But instead, they show all of the devs and the people who've been working on the game. And that's sick. Money! Okay, let me hide my camera so you guys can witness this beautiful art, and then I'll say some words, okay? Wait, and chat too. Get out of here. Just in case I'm going to use it for a thumbnail. What do you guys think so far? The characters introduced, the teaser was really good. I loved the symbolism, the story, the wonder, people forgetting their memories. The way the Hydro Archon looks here is awesome. She looks so good. She looks so much taller than, here, let me hide my camera again. She looks so much taller than she did. I guess that's what happens when you stand up. Frimine, this guy looks pretty sick. I am a little bit worried about all the time we'll spend underwater. I hope it's just satisfying. If it's satisfying, it'll be awesome. 养一方人，在了解完枫丹的角色与剧情后啊，其实我对于枫丹的地图也非常的好奇，到底是什么样的国度？What is this set？有趣的人物和故事。那么接下来啊，就请我们的场景美术阿泽，战斗设计师 This is gorgeous。我们分享枫丹地区的地貌与生态吧。旅行者们好，又和大家见面了。我是原神的场景美术阿哲，很荣幸能够为大家讲解枫丹这个新地区的场景设计理念。旅行者们好，很高兴能够来到今天的节目现场。我是水下战士的士兵丁。今天我会着重为大家介绍枫丹地区的新怪物与新生物。哎，我想先问问阿哲啊，我们都知道在提瓦特啊，不同的地区都有自己独特的美术气质。那么枫丹地区啊，整体上呈现的是哪种感觉呢？我们在设计枫丹的时候，整体美术气质是想表达清新、优雅、精致的感觉。我们也提供了多样化、丰富的视觉内容，其中最具特色也是投入精力最多的是板块抬升、人文建筑、水下生态这三部分。
这里的板块抬升是指什么呢？阿哲来给我们简单介绍一下吧。其实啊，在我们第一次来到枫丹的时候就能够马上看到这个奇观了。在某种神秘力量的影响下，整个枫丹的板块都被抬升了起来，与提瓦特其他地区形成了巨大的落差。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让我们的枫丹形成了这种连绵几千米到300多米的巨型瀑布，看起来非常壮观。That looks gorgeous. That looks so good. 没想到如此的巨大。确实，这个现象在设定上也是有一些故事的，在这里就先不展开了。不过可以分享的是，制作这么巨大的瀑布，其实在我们的美术和技术上都给我们团队带来了非常大的挑战。我们也进行了很多尝试去克服这些问题。哦，那这部分可以详细讲讲。Chat, did I ever tell you about the time I fell off a waterfall? 枫丹和其他地区的海平面总在同一个高度了。那么连接这些地区，它们之间的逻辑是需要更加合理一些的。再比如这么大这么长的瀑布，其实要做好是需要非常多的美术细节的，这些对性能都是一个极大的挑战。以及大家或多或少都知道，水的渲染层级一直是业内的一个挑战。哎，那这么高的瀑布啊，我们怎么上去呀？那自然不会让旅行者们爬上去的。其实大家可以乘坐一种特殊的升降机，它可以带领旅行者登上瀑布。原来如此啊！看出大家在制作过程中考虑非常周全。Dude, this is gonna be. I can't wait to hear the music as you're entering this moment, chat. 所以我们也真诚地希望旅行者们能够喜欢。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看枫丹的自然风貌和人文建筑吧。哦。我正好也想了解这些呢。You know what I mean? I'm so excited to hear. It's like the entryway with Liyue, with Sumeru, and Konomiya. Oh my lordy, I'm so excited to see this one. 特别是法国地区抓取一些灵感，比如在《三体》上吸收了部分阿尔卑斯山脉的特征，植被我们也寻找了很多当地特色的植被作为参考。不过这里不得不提一下，植被设计的时候对我们造成了一些困扰，因为枫丹的灵感来源是欧洲嘛。在蒙德的时候，其实我们已经做过类似的表达。由于地区相近，本身的植被生态呢也非常的相似，所以说如何做出枫丹特色，对我们来说是一个挑战。哎，明白了，其实就是要自我超越啊。那么最终这个难点是怎么克服的呢？Make it similar but separate from Mondstadt。后来项目的同学经过研究和探索，最终从18世纪的一些欧洲油画里找到了灵感。其中一些大师的作品正是令人陶醉，那种朦胧唯美的感觉非常符合我们想要的美术表现。我们从中抓取了一些造型特征，使枫丹普通的雪松啊、闪松等植被变得更加优雅，具有枫丹特色。Oh my gosh！ 还是会从历史与艺术中获得灵感与沉淀呀。确实，除了自然风貌，枫丹的人文建筑同样是一次非常大胆的尝试。在我们的设定中，由于大洪水的灾难，多次的淹没和重建，让枫丹亭高墙巨垒，气势磅礴。用心的旅行者甚至可以发现，其实在枫丹的海床上还遗留着部分被淹没的旧城遗迹。Old Fontaine, which was flooded. 原来枫丹亭还有这么悠久的历史啊！是啊，枫丹亭内既有精致优雅的上层区，也有充满着生活气息的居民区，当然也有相对艰苦混搭的下层区。Oh shoot, this is our first look at the underground, and it's gone. 我们是以巴洛克建筑风格为基底，把水、齿轮、A clothing shop, Able Sisters, outfits for travelers. 除主城之外呢，枫丹还有很多具有特色的区域，比如充满故事性、由大船构建完成的白松镇，还有可爱、神秘、连烟囱都冒着泡泡的海默村，以及忧郁凄美、散落着泪滴的水下之城。也许你在世界的某个地方还能见到这座温馨精致的庭院，一旁的向日葵会和你一起享受这份静谧的美好。哎。我看今天咱们的布景啊，就是以这座枫丹庭院。It is like Atlantis。确实，在惊险刺激的探险之余，也存在着这样的地方可供旅行者小憩。如果旅行者来到秘境，会发现很多齿轮发条在转动，仿佛进入了一个心理世界的内部。Oh, so、哎，阿泽多次聊了很多齿轮呢、啊。I'm finally gonna live out my mermaid dreams。我想这应该是枫丹的特色之一吧。我们好像在之前的前瞻节目中也有看到过一些机械卫兵。嗯，确实。旅行者们在枫丹各处漫步的过程中，时不时会遇到一些有着精密结构的机械装置，它们由枫丹人制造，用于进行生产和守卫的工作。这些机械装置统称为发条机关，每一种都是为了特定的工作而设计的。除了大伟哥刚刚提到的为了警戒和防卫而专门设计的机械卫兵，他们有的还可以海底勘探，有的可以环境侦察，有的可以挖掘采集。面对普通的枫丹牧民，发条机关会按照预设程序进行工作。而一旦附近的生物干扰了工作的正常进行，他们就会尝试进行驱逐。Transformers， 对对，是由蛮荒能量驱动的，是这个吧？确实，就像小罗浩同学说的，枫丹人会利用蛮荒能量与绿常混能这两种特殊能源来维持很多体系的运作。其中荒芒湮灭能量模块会用在发条机关上，具体的原理是发条机关利用中继器从枫丹的环境中提炼荒性和芒性产生能量。
所以在封丹之外的区域，他们就只能通过预先准备的能量块进行短程短时的行动了。很有意思的设计啊。I hope they're difficult. 封丹人制作发条机关还有什么特殊用途吗？本来是没有的，纯粹的工作属性就是发条机关的价值。然而总有顶尖机械制造师不满足于这个意思。他们希望赋予这些机器艺术的价值。Look at them. 科佩利亚和科佩留斯这两台表演用的舞蹈机器人。Oh my gosh. 不过机械师梅亚德在接手后又将他们改造成了战斗用机器人。现在帮助机械师收集战斗数据成为了他们的主要功能。Gosh, no, don't spoil it. I mean, it's okay. I'm excited. 舞蹈结合花样滑冰的动作，让玩家可以与他们共同演绎冰封组曲。在战斗过程中获得完全不同的功能。Oh my gosh. 虽然看起来 I love everything about that. 但不得不说 that looks phenomenal. 很优雅呢。不过说起封丹啊，旅行者们最感兴趣的可能还是水下生态，毕竟是全新的领域嘛。哎，阿泽和我们聊聊水下的设计呗。玩家初次到达的水下其实是浅海区域，曾经这里并不是海，因为海平面的上升淹没了这些区域。细心的观察会发现，很多地方还保留了陆地和人文的痕迹。由于大家是第一次在提瓦特潜水，为了让大家能够在水下过渡更加舒适，所以我们在视觉设计上也做了相对清淡明快一些，造型和色彩上也相对概括收敛。相比陆地，水下的山石更具有海浪的造型。植被设计是以简约清新的色块构成，线条上则运用了很多曲线柔美的感觉。哦，对了，我们还做了色彩丰富、种类繁多的鱼群、水母等海洋生物，会在玩家游玩过程中伴随着它。Oh my gosh, look at this! 水下生态以外啊，水下的 It looks great. 是不是也是这个道理 ？I'm just curious how it will play. 尽管封丹的水下怪物原型 The Manta Ray 是世界上存在的海洋生物，我们在设计的时候呢，也竭力削弱其与深海恐怖的关联。那最后所呈现出来的呢，便是远海异种这一族群。族群中会有一些叫做 sushi time boys, not for the seahorses. 在陆地上时，这些部位的元素力会被激活。使其可以使用元素力的技能，还可以一定程度上保护自己。Oh, they can go on to land. 水下海异种们比较喜欢祥和安逸的氛围，不会远远的就对旅行者展开追击。但如果旅行者惊扰了他们，他们动起手来，也绝对不含糊。哎，而这样的一个族群也会出现凶猛的大家伙。Emperor of Iron and Fire. Giga Crab of Hell. It's Tomatoa from Moana. 看他的身形啊，十分。It's Mr. Krabs. 背后好像还有一个小火山。Where's my money, Squidward? 异种在外形上。Where's my money, Traveler? 确实，铁甲龙火帝王的性格暴躁易怒，攻击也充满了侵略性。他背部的小火山其实是可以发射火球的火炮。想必现在的他正在等待着一位值得挑战的对手来和他掰一掰手腕。Oh, he looks pretty cool. 看来又是一位有实力的对手呢。我听说在封丹啊，还有许多有意思的小动物可以和旅行者互动。确实，这也是封丹与众不同的地方之一。我们设计小动物的时候，参考了现实生物的性格与外观，同时又加入了一些幻想要素，让他们在提瓦特的世界里活灵活现起来。Can you pet them? 比如会在旅行者面前做贝壳表演的悠悠海獭，好奇心旺盛的鱼鸥，摇摆轮唱开音乐会的散雀等等。Oh my gosh! 相信他们能为大家在封丹的旅途中增添不少趣味。That's so awesome! They have their own idols. 无限的，在提瓦特也不例外啊。好的。两位同学的分享可以说是干货满满，让我对封丹的场景与生态都有了更加清晰的感受。团队一些研发过程中的思考也很有意思。那其实我知道 4.0 版本还有很多惊喜等待着大家亲自去体验，对吧？是的，封丹的风景还有很多，那么更多的奇幻之旅就让我们在 4.0 版本一起描绘吧。千万不要走开，还有活动以及系统优化部分的内容等待着大家。 System optimizations. 后面的节目更加精彩。Bye, Dad. Oh. The program will continue in 2 minutes and 55 seconds. Wait, where's the code? Are they holding on to it? Hold on, let me make sure that... Okay. So far, environment, overworld environment, the similarities with Mondstadt, at first I was like, oh, how similar is it going to be? But after seeing the landscape shots and then like the rolling fields of flowers and everything, there's no code, by the way, chat. I'm not covering up anything. It looks really good. It looks really good. And the world and the views. I love the siblings. This guy's movesets look phenomenal. I cannot wait to hear the music.
my only concern, and we've been talking about it a little bit, is how we will feel about playing underwater for 50% of Fontaine. Because unless they might, I'm hoping they do, if they don't nail the underwater gameplay and make it super satisfying, then it's going to get very repetitive very fast. And so hopefully they knock it out of the park. I have confidence they will. But man, opulent, wonderful, the cutscenes, the boss battle with the dancers. That looks phenomenal. Chat, I cannot wait to hear the soundtrack that plays. I wish we almost didn't get it spoiled, but that's okay. We're watching the live stream. I mean, like, hello. You reap what you sow. But them dancing around and then the spotlight and how everything's dark. I do hope we have some, like, mysterious regions under the water that are a little spooky and have, like, big lore. Yeah, I'll be pulling for everybody, chat. By the way, I'll be pulling for all of these characters for viewers and myself on my Twitch channel. So, hello, YouTube. I love you guys so much. Thank you for watching. Don't forget to follow on Twitch and join our Discord. Might as well plug it since we have 20 seconds left. I cannot wait to see what gameplay. I'm hoping they're saving the best for last. I'm hoping we still get some of that replayable content that they start to talk about it. If not, that's okay. Also want Dainsleif or Traveler lore or Fatui lore. That's what I'm really hoping for. Like a second lore cutscene. Thank you. 在之前的节目中啊，我们已经体验了全新的潜水玩法，认识了许多枫丹的新朋友，也领略了水之国的宏伟风光。那么在4.0版本中啊， 我们还会体验到哪些具有枫丹特色的活动呢？那么接下来啊，就由我们项目组的观察设计师波波带领大家提前探索一番。Level Design。各位旅行者们好，我是观察设计师波波。哎，波波啊，不知道你有没有同感啊？每次原神更新新国家的时候啊，除了在大世界探索与冒险之外啊，我还总是会对新国家特色的风土人情和当地人民生活中会遇到的奇闻趣事很感兴趣。哎，没错，每次在更新新的地区的时候啊， 我就经常喜欢在有人的地方兜兜转转，观察一下每个国家它独特的人文细节，还会挨个跟当地的人对话，为的就是听听啊他们在街头巷尾平时都聊些什么。哎，我看到枫丹的规模啊似乎相当大啊，那在这么大的城市里啊，有没有什么有趣的地方可以分享给大家呢？哎，说到有趣的地方啊，可能大伟哥会和我一样喜欢枫丹特色的店铺，比如莱叔的发条工坊。 我们在枫丹亭的廖奈区散步的时候，就可能见到他的门面。发条工坊啊，听起来像是生产各种枫丹特产工艺品的店铺。哎，是的，莱叔的发条工坊啊，它的主营业务啊，就是售卖各式各样的发条机械装置，从玩具鸟啊到发条人偶。Yes, that's big. 他们说店长啊，最近想以这个决斗代理人为主题啊，来制作一批发条玩具，以求在枫丹一炮而红。决斗代理人。Champion Duelist。刚才小罗号也提到过一位叫克洛林德的决斗代理人，我还正好奇呢，难道说枫丹每天都有很多人在决斗吗？其实不是啊，决斗代理人呢是枫丹的一种特殊职位。 他是工坊老板利福啊，认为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枫丹文化符号，所以想将其制成玩具啊，并发扬光大。Please tell me this leads into a 决斗代理人呢，并非是我们日常就能见到的角色，所以啊， gameplay mechanic 发条工坊的店员们需要一些我们的帮助啊，来提供参考。哎，竟然是连本地人都不常见到的人物啊，感觉这个任务应该不简单呀。那我们具体的要怎么去帮忙呢？在本次机书巧物潜水活动中啊。 为了展现出决斗代理人级别的能力，我们需要帮忙进行三个实验。Benny Boy， 发条工坊的店员们 ，Benny looks kind of like from Fontaine. He looks a little steampunky. That lines up. 他们会奖励我们蜜铜发条活动代币，来换取相应的物资作为报酬。第一个实验是跑酷玩法，湍流急行。Is the parkour gameplay? 在枫丹地区啊，我们有着广阔的水下区域，旅行者在水下可以通过湍流水环啊进行急速冲刺，同时需要躲避水下的各种障碍。
完成关卡的挑战，相信旅行者们可以沿途欣赏到水下丰富多彩的景色。第二个实验是挑战玩法效能模拟实战环，在这个实验中啊，旅行者需要在枫丹的野外与敌人进行对战，其中就不乏有一些具备枫丹特色的发条机关，希望在战斗的过程中旅行者们能够体验到乐趣啊，同时进一步了解枫丹的生态。What was our events? 第三个实验呢是音乐玩法，跃动节拍。Dance Dance Resolution。旅行者们需要通过操控的叫做帽子加玩具的道具，跟随音乐的节拍，在恰当的时机进行攻击啊，打击轨道两侧的玩偶，从而获取积分，领取奖励。哎，这个冒险家玩具的样子，这白发，这护目镜 ，Sorry, check my allergies。有点眼熟，它有点像班尼特。哎，大伟哥说的没错。这个冒险家玩具的原型啊，它就是班尼特。但是作为蒙特的冒险家，又是怎么和枫丹的玩具成为关系的？ I'm here for this。这就旅行者通过《玩具战争态势图》开启活动剧情来了解了。我懂，想卖个关子对吧？哎，那么在 4.0 版本中啊，我们还会在枫丹体验到其他活动吗？啊，这个当然也是有的。那接下来要给大家介绍的是博物通志水国寻迹。旅行者在这个活动当中啊，需要收集特定种类的采集物，或者是说击败特定种类的怪物。OK， 这些采集物或者怪物都是枫丹地区所特有的。Time to adopt Bennett。通过活动界面呢，我们可以标注出目标物的富集点位，在到达推荐点位附近的时候啊，小地图上还会有显示提醒，帮助对枫丹还不熟悉的旅行者们来顺利完成挑战。哎，听起来啊，这个活动对我们探索枫丹区域很有帮助呀。哎，没错。那除了博物通志水国寻迹以外呢，四点零版本还有一个拍照活动，光影岩穴旖旎水界，这也可以帮助大家快速了解枫丹。旅行者们需要根据任务提示拍摄指定的枫丹景观或者生物来完成委托。It's selfie time, boys。枫丹还不太熟悉，暂时找不到需要记录的事物，也可以前往活动界面上的推荐地方去寻找。Are we going to be? Is there going to be an underwater section of the teapot? 除此之外呢，四点零版本我们还会有一个战斗挑战活动，叫导刃破局。Hold up. 这个活动当中呢，除了常规的战斗手段，每一个关卡还会有独特的导刃虚景机制。旅行者们可以灵活利用导刃虚景来有效的降低战斗难度，战胜眼前的敌人。另外啊， okay, combat events, 活动还有多种难度可以供旅行者们挑战。那对自身实力有自信的旅行者们，可以尝试挑战一下更高的难度。另外啊。在4.0版本中，我们还会再次开启地脉活动。Dude, I love the art, man. 旅行者们，请不要错过。Look at Bayvon. 哎，聊了这么多枫丹的活动啊，感觉我对枫丹的期待又多了一分啊。是的，我个人和旅行者们一样，期待枫丹的到来。对于期待枫丹新角色的旅行者们啊，我还带来一个好消息，那就是在4.0版本更新后，当旅行者的冒险等级达到25级之后，就可以在活动面板通过活动魔术永不落幕，免费领取四星角色林尼特。而且因为考虑到刚进入提瓦特部族的旅行者们在培养枫丹角色的时候，可能比较难以获得对应的素材，所以在旅行者们领取林尼特时，that makes sense, 还会同时获得 mechanics that seem to be required， 这便于我们前期培养角色使用。太好了，能直接获得一些到枫丹才能采集到的素材。In the region，是的，这样一来啊，喜欢林尼特的旅行者们就可以更快地将他编入队伍了。说到角色 ，4.0 版本中还会有全新的角色装备带给大家。此次啊，我们总共推出了12new weapons。除了之前已经在卡池展示过的最初的大魔术以外，还有一套可锻造武器，一套即型武器，以及在钓鱼商店可领取的特殊武器。其中啊，五把锻造武器的图纸，大家可以在枫丹的纸张库找到伊斯带来兑换。另外啊，此次新增加的五把四星即型武器会进入枫丹的即型奖励箱中。在添加新即型武器的同时啊，我们也保留了以前旧的即型武器。那这样的话，旅行者就可以 run around hit smacking people to death with a pipe. Yo, I'm down. Call me Mario, bro. 全新摄影物，主演 Look at the designs. 与黄金剧团，旅行者们可以通过这种全新的助身秘境，最火的周末来获取。最后啊，我还想问问看啊，四点零版本还有什么系统优化与更新方面的消息可以告诉我们吗？哎，当然是有的。那既然是年度版本的开端啊。我们必然会着重解决于现在最困扰玩家的问题，以及优化游戏当中尚有不足的部分。这一次啊，给大家带来的是分层地图和配对界面的优化。另外，我们的七圣召唤呢，也增加了观战模式。4.0 版本将会实装分层地图功能，我们希望它能够提升玩家的探索体验。分层地图是一个我个人也很喜欢的功能，我们可以通过切换地图层级来查看想要了解的区域。
当旅行者们进入有分层地图的区域时，小地图啊就会自动切换为显示分层地图的样子。当回到提瓦特大地图界面时，小地图显示就变回我们熟悉的老样子。而选中了任何位于其他层的点，那么系统也会直接切换为显示对应层的地图。旅行者们打开分层地图，系统还会高亮显示同层点的角标，哎，还是挺方便的。That's nice. That's nice. I wonder if that'll be used in 除了4.0即将上线的新地区 Sumeru as well. 分层地图功能以外，so you'll see. 我们还会对已经上线的部分区域更新分层地图，帮助玩家在这些区域。Immediately yes. 也就是说之前像赤王林或是荒海这样的 I think it will be used in Sumeru chat. I'm going out on a limb here. Mm, 没错。另外啊，我们也对角色配对界面进行了全面的改造。在 4.0 版本后，配对界面会以更加动态的方式进行呈现。我们为每一位角色都重新设计了入队的 Entrance and exit animations for every character? 这真的是每名角色在配对界面都有独特的出场演出吗？完全 Hold up! 每名角色啊，在加入队伍的时候都有一段无痕动画。We're going to react to every single one of these. 在队伍中的顺序的时候啊，也可以看到他们充满个性的演出。This looks sick. 值得一提的是啊，配对界面的背景还有许多种。旅行者们在不同场景下。You can change the background too. Wait, this is. Okay, we're back. We're back. 雷电将军的配对效果好酷啊！是的，那最后啊。大家很关心的Don't worry, we didn't miss anything. We didn't miss anything. Everyone relax. Don't know what that was. 好友界面或者联机界面，选择观战自己的好友或者联机队友正在进行的七星召唤对局。That looks so sick. 如果玩家和对战双方均在同一个大世界，I wonder if it's from it's keeping all the chat log right now. And so the chat crashed it. 观战自己的对决，也可以在七圣召唤的局内设置当中。Observing's good for professional play. 这样一来啊，我和牌友们又多了一种互动的方式呢。Dude, I'm actually so excited for the animations. 不过今天啊，还有 I'm almost as excited about that as I am about everything else. I'm not even joking. Anyone else? There's the code, boys. Y'all ready for like 50 new TikToks? Dude, the animations. I cannot wait. And it looks like you can set them up and then have like your own custom background too. Oh my lordy. Nart is so good. I should take a screenshot for my potential thumbnail. I think I could just yoink it though. I actually can't believe how excited I am for the animations and the new party setup. I'm like as hyped about that as everything else for some reason. I like my pretty animations, chat. Can you blame me, okay? I want to see Shinha's animation, Chun Yun's animation. Zhao's. 欢迎大家回到 4.0 版本的前瞻特别节目。接下来又到了我们的保留节目。Okay. 随着 4.0 版本的到来，万众期待的枫丹音乐也如期而至。Okay, music. 接下来，我们为旅行者带来了枫丹音乐交响现场实录。Does he got another card up his sleeve? See what I did there? See what I did there, chat? Card up. 感受枫丹的音乐魅力吧。Because there's magicians and they use cards, and so card up his sleeve. I'm leaving. Okay, I'm sorry. Music time.Fontaine Live Symphony Performance is what it says. That man's playing water! Oh, that's so sick. I'm in love.Gosh. Dude, the choir?
mysterious. It's like nutcrackery. I want to hear the choir again. Dude, I'm gonna cry and pee my pants. It's so beautiful. I'm sorry. I'll be quiet. Look how beautiful the harps look. I love this so much. What is that? Pop off, Keem. Building up, boys. Magnificent. Magnificent. I see what you did there. Because Hydro. Because it's Hydro and because... Sorry. I thought they were done. That's cool. They're playing water instruments, though. That's a very nice touch. Very artsy. I like it. Is this the battle music? I can picture myself clenching my butt cheeks to this. Don't die. So good. Oh, this hits so hard. Oh,
to set my dailies to Fontaine. I love this so much. Time to beat some hilly churls to this. Forever, please. I'm in love. With that man's fingers. Chats. Oh wait, I'll wait to say it till it's over. Bravo! Magnificent! Magnificent! 音乐制作团队Hoyo Mix 与我们的老朋友 It's so cool they do that. 在演奏中加入了 glass harp, glass harmonica 这类与水息息相关的特殊乐器，希望能从听觉上表现出枫丹水质风的特点。 Hydro instruments chat in the soundtrack。还会有更多优美动听的枫丹音乐。That is so artsy. That is so cool. 展开更多，You can hear it right now. 好了，我们今天的前瞻节目到这里也接近尾声了。我们的4.0版本也将在8月16日。 如期与玩家朋友们见面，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原神的支持，祝各位的枫丹之旅也充满乐趣。 See you in Fontaine, travelers. Oh my, he said in English. Thanks, man. I love you. That was pretty good. That was pretty stinking good. Oh my goodness, the music, the art design. I was hoping for a little more like gameplay updates, but that's okay. I'm so excited to play version 4.0 on August 16th or whenever, and hopefully I'll see you there. Don't forget to follow on Twitch if you'd like to catch this live. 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 YouTube. I love you, and I'll see you on the next one. Goodbye. I'm gonna hit the stop recording button. Oh wait, I have an outro screen. Goodbye, YouTube.